这是最恐怖的废弃老屋，里面住着一种骷髅蜘蛛。跟一般蜘蛛不同，骷髅蜘蛛的体型极为庞大，并且极度暴躁好斗。凡是试图靠近废弃老屋的人，通通都成为了骷髅蜘蛛的盘中餐。为了不让他们继续繁衍，扩大活动范围，几个初生牛犊不怕虎的少年决定组团潜入废弃老屋，将正在孵化的蜘蛛卵都踩碎。屏幕前的你觉得他们能成功吗？今年还在读初一的阿莫是此次活动的最小成员，但他向来胆子大到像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，从小就喜欢惊险刺激的冒险和看恐怖故事。最近他觉得市面上的恐怖故事都没什么滋味，不是借鉴了恐怖电影的剧情，就是用以前恐怖小说的情节，换汤不换药的，所以他觉得来参与绞杀骷髅蜘蛛比较有趣。夜黑风高，趁着大部队到前方吸引骷髅蜘蛛的注意力，他们几个小的穿过废弃老屋的破壁残垣，来到了骷髅蜘蛛的老巢。树梢上挂着许许多多蜘蛛卵，像是一个个大灯笼。几个少年一脚一个踩得不亦乐乎，结果中途阿莫突然一个踉跄，摔掉一个蜘蛛卵，卵里面的骷髅蜘蛛瞬间就划破卵膜钻了出来。它长着一个硕大的骷髅头，嘴里全都是尖牙，镰刀一样的8只爪子，像是饿死鬼投胎似的，以极快的速度嗖的一下就来到阿莫面前，嗷的一口，生生从阿莫的手臂上刀下一块肉来。阿莫瞬间疼得倒地不起，鲜血直流。或许是鲜血的味道太过诱人，很快手上的骷髅蜘蛛全都有破卵而出的迹象。其他小伙伴被这一幕吓坏了，只能加快脚步踩踏。混乱结束之后，那只咬了阿莫的骷髅蜘蛛却不见了踪影。回家的路上，阿莫还气愤，怎么就让那只骷髅蜘蛛侥幸逃脱了呢？结果就在废弃老屋遇到了大骷髅蜘蛛。今天团团就用粘土将当时的情景还原出来，看到眼前这只体型庞大的骷髅蜘蛛了吗？它就是小蜘蛛找回来的救兵，体型庞大到能顶5个阿莫。小伙伴们看到这样一个大家伙已经四处逃窜了，只留下受伤严重的阿莫。你们觉得阿莫能够逃出骷髅蜘蛛的魔爪吗？